今天给大家分享这台42寸液晶电视逻辑版的代换。这是一台42寸 TCL 液晶电视，机型是 L4215300D。这台电视主要故障是播放画面的时候声音正常，图像出现间歇性卡顿。我们准备换一块逻辑板试一下，但是店里面没有同型号的逻辑板。这是一张国产42寸的液晶屏，这款屏的逻辑板可以互换，大家注意仔细看一下型号 T460W003，后面的尾号也要注意仔细甄别。我们现在已经把代换的逻辑板装上，可以反过来看一下，图像不再卡顿了。